这不瞎搞吗？电路板直接用水去冲洗，这么大的水处理设备水管爆了，然后把整个控制柜给泡了，电闸也跳了，后来全换成新的，也不好使。主要是这个 P2C 通上电以后没有反应，让我过来看看能不能搞。进水挺严重的，他们说水都吃进去了。他们以为这个东西和这些电源块一样，换个新的就好使，就是修一修也花不了几个钱。那好吧，我就收一个基本的人工费，给他拿回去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首先，它这个电路通上电以后 ，P2C 的输入电源是有的，220的电源进去了，就是不显示，那它内部电路是有问题的。它这种情况我也只能说拆回去看一下，看看这个插口，反正我感觉它这个活不好搞。拆下来了，拿回去看一看。哎呀，有花了，先一做啊，这一个进水了，给看看。下面就拆开 P2C 看一下里面的情况，看好不好修。这个我玩不了大家也不要踩我，因为我经常看到有很多师傅看到高手修电路，然后都夸人是天花板，还不忘带上我，说城阳电工就是个2把刀，都是小儿科，就会修个漏电。我就是一俗人，就是一普通电工，就是通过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些有用的东西还请嘴下留情不好意思，话多了。接着看检修 P2C， 你这直接给它通个220的电是吧？对，调节后的，腐蚀很严重，包括这个角儿，我天，先看看电源是不是好的。24伏，电源是好的。电源是好的。电源是好的。220伏、24伏也有了，都输出都有。对，这样的话，还不好说是哪里的问题，有可能主板坏了。主板坏了，那就没搞头了呗。对，主板坏了，真没搞头。没电过去。然后还得给它洗洗了，用超声波洗洗。洗完以后再看。对，洗完之后，它有可能洗完之后把这一块给它焊一下。这电源是没问题，电源没问题。现在就是这一块有可能有导电物质，导致电处在短路状态。这是超声波清洗。就把板子扔进去就行了呗。对，里边是已经这个。这是水是吧？对，兑好的水的。兑好的水。然后直接然后这个打开开关。好，就可以了。几分钟？10分钟左右吧。10分钟以后再放这里边烤。对，再放这里边烤。完了。清洗完之后用那个毛刷，干净了呀，是吧？干净了。再刷一下，这一会就管用。是吧？清洗掉了的。这干净了，干干净净的。刚才。玩的很厉害。通了这样就比较干净了。尽量竖着，让水流下来。这样关上门。打开，设定了70度，70度。得多长时间打？一个小时吧。1个小时。1个小时再说。上手了，热的哈，拿回去试试。不好意思，现在上电开始。经过老徐
坚持不懈的努力，看看上电，看看啊，就嘎哒这一声，我就喜欢听这个声音。现在应该嘎哒这个声音很清脆。知道程序运行了。程序运行了，那个灯也亮。它本身还烧了一个这个东西，不知道坏了一个，找一个。这是多少伏的这个？24伏的。24伏的，正常。开关，启动就行。哎呦我的，吓我一跳！哦，吓我一跳，这就开始滋水了。这就开始滋水。这样现在看是好了。发视频给厂家，厂家说正常，也不知道这个 P2 系能不能用得住。好了，先这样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来修一台大设备，不知道好不好搞。现在出现什么故障了？这个变频器出现故障码了。变频器出现故障代码了。对呀，我估计这个变频器这个变频器出现故障代码了。不，它这个标上我这是符合了，别的都没问题，就这一路线。我刚才我要变频器我买个新的，一会儿就到。要是他的事，你给我换换看到底咋回事。可以。现在能送电，什么都送电，就是不转呗。对呀。这个变频器带电机转不了，他们想让我看一下是电机的原因，还是变频器内部有问题，还是控制电路有问题。它这个控制是端子控制，调数也是端子电位器调数。它这个控制电路也简单。这边是电机输出，这边是输入电源。这个变频器是坏了吗？用万用表测一下，我用指针表测一下吧，测一下它的端子，测它的主电路，输入端与 P 正，看表针的摆动。这一项正常，其他两项都不正常。测它的单向导通，反向是截止的，这个是正常的。这两项本来就不正常，测的还是不正常，它有电阻就不正常。拿手电钻拆掉电机这3根线，测量输出这3个端子与 P 正，表针没有反应，把2个表笔导一下，导完表笔再测一下，有摆动。刚才已经测量出来了，它的输入这一块主回路已经完了。输出还行，输出还有电阻，这种情况就不敢再送电了。另外这个电机的线它已经掐断了，那我正好测量一下电机有没有问题。万用表调零以后测量电机的3象线圈之间的电阻，电阻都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这个电机是好的，电机没问题。好了，这是买了一个新的变频器来了，拆下老变频器。现在的设备自动化，少不了变频器啊，所以了解的变频器的基本知识还是有必要的。装上新的变频器，装上了，看一下，测一下它的主回路与那个 P 正 P 负测量，看输入端都有，表针摆动正常。这个一般他们都是用数值表测量管压降，我是用指针表测量它的单向导通反向截止，来判断一下是不是好。端子接线，这个可以看说明书，这上面有个电路图，可以照这个接。它这个端子接线用到了正转信号，就是2根线接通它就启动，还有调数电位器。照这个图上标的接完线，看看接线接的没问题，接的都对，然后再改参数，命令源改为端子命令，
主频率选择改为 AR1， 接的电位器端子控制速度，就是电位器调速。我感觉就改这2个参数就好。调的。负荷是吧？这得按那个铝的。不按铝的，我得先调参数。50，命令1是命令按0改成1。它的命令运行就走频率 H002。H002 是选择2， 11的嘛，11无极调速。原来它那不用这个调速吧？不用啊，用这个啊，这个用这个哈啊，用这个电位器。给你改是2吗？啊 ，A21002 好，就这个，然后确认应该差不多了。这就是运行命令 DI1 这个端子设置，它上边现在就是1，就不用动。好了，看了一下其他参数都根本不用动，直接返回调电位器，可以调它的转速。开吧。啊。好。这样就可以通过电位器来控制变频器，给电机调速，这样就好了，设备转动正常，运行正常。那这个拆下来的变频器，把它打开了，看一下哪个地方烧了。从这个缝里边侧面看，可以看到里边有打黑了。再看一下是不是炸机了。啊，它里边这几个变频管有的都爆了，啊，就是炸机了。等一下问问老板还修不修，我也只是懂些皮毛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指点。一个看似奇怪的故障，客户说送上电以后电机好使，屏幕一开就跳闸，屏幕是220的电，电机可以转，怎么回事呢？先听听客户大哥怎么说。原来像我说姐姐，这个坏了吧？我这一看这个玩意儿，一看这个东西，我接上了，接上以后吧，一个坏的，这个这是原来的，原来的对，就是说这个闸坏了，对，你换成了这个以后就是老是跳，对吧？漏电保护器，它这个设备有220的电，需要零线，有零线的呢，有零线对，有零线，对，闸不对。你看这边掉了，你的闸换错了啊？闸换错了，你看这个，这种闸你用不了。这闸？这是漏电保护器，这3项的漏电保护器。这不我接个零线，不走零线了？不，零线必须走它，走上面它，必须走它。你是这走不了，你这个闸不对，这个闸不对，这个电闸不行。这为什么不行啊？这个？因为它没有零线，你的这个流线。这个也没零线呢。这是个空开，这是空开，这是个漏保。总闸你也看出来了，这还没开始干活呢，这是。没有，刚弄过来。这是漏电保护器，它必须走零线。小零线。必须走零线。那个是3个的，它没有零线，你走零线就好了。前面那种现象在现实中遇到很多。你比如这个空开，3项进电，3项出线，然后接设备、接电机等等。零线需要零线就走的旁路，走的零线排，后来换成漏保，结果也换成了这种3进3出。像这种它带没有零线的设备或者是电机是可以的，但您如果说我需要接220的电，这3个火线都用不了，它用不了，一用它就会跳，一用它就会跳，所以就需要换成这种3根火线加一个零线，零线走漏保出来，3火1零，下边就可以接220的电。当然有的师傅说像这种电闸 3P 加 N 的，我能不能说不用零线，就光接3项电设备？如果说就接3项火线，零线不接，设备出现漏电，这种漏保会不会跳？
我个人认为会跳的，会跳，因为我遇到过这种现象，下边没用零线，设备电机一漏电它也会跳。但是这是我个人的看法，就是有啥不对的或说的不妥的地方，请大家在评论区给我多多指点。感谢您的观看。之前是跳了得有4、5次了吧，然后都喝上了，昨天格外厉害，就是洗2、3分钟得就跳了。插着电器开一会儿，漏电保护器就跳了。卫生间的跳漏电保护器不一定是漏电的原因造成的，看这个就不是漏电造成的。它这个不是漏电，它漏保这一侧这个东西一块跳下来，那才是漏电造成的。我还是习惯测一下漏不漏电，零火线对地线，层次开档。它这个是不漏电的，线路是不漏电的。这个电流16安，16安对于卫生间来说够用。它这种跳不是漏保跳，是空开跳，那就掐一下电流。哦，超了。那是什么原因？电流27安、28安。它一会儿就跳。一会儿就跳。27安，都是什么在用电呢？除了洗衣机，你把洗衣机拔了我看。洗衣机拔了。拔了。还有。拔了还有20安。那就是那个智能马桶还有热水器。热水器。你把热水器拔了。应该是拔下来了。热水器拔了还有16安呢。那就是智能马桶吗？智能马桶你拔了。好了。你们家几个卫生间？就这一个，再就没再拔了以后还有14安呢。没有用电的地方了，再没有用电的地方了。一共这不热水器还插着电呢。没拔下来，那就是下来它好像有点憋着了。在上面憋着呢。关了就行。不好拔就关了就行。在这。好了，没有电流了。开灯不是还要闸小了。电闸小了，电器多了，电闸小了。是不是我加上我刚换这个洗衣机的事儿？你单独插这个洗衣机运行，我看一下多少电流。它这个单独插这个洗衣机，我看一下多少电流。把洗衣机插上。插上洗衣机以后看一下电流。咱们一般都认为洗衣机用电很小。7安的电流，9安、10安、8安。那修不好吗？能。这洗衣机的1000多瓦近2000瓦呀。是啊。洗衣机功率挺大的。就是电流超了。热水器功率3000瓦，一加热14安左右的电流，这个是正常的。然后新换这个洗衣机以后，就出现了跳闸，它的功率在后边标着，应该看不到。这样20多安，电闸会发热，电闸发热就会跳闸。它这个换个电闸就好。这样给它换了一个新的漏保，32安的。应该说换25安的也可以，这样给它送上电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怎么来分辨它是漏电的原因跳的，还是说是下边短路电流过大的原因跳的？大家注意看这几个漏电保护器，这220的1P加 N 的，这是小2P 的，这是2P 的漏电保护器，这是3P 加 N 的漏电保护器，这是3P 的漏电保护器。在正常使用的过程中，如果下面的线路发生漏电，它会及时的跳开，这个蓝色的按钮会弹出来，空开跳了，蓝色的按钮跳了。这个时候您如果送电的话是送不上去的，您需要把蓝色的按钮按下去以后做个复位，再往上推。如果漏电的现象没排除，它还会跳。那如果跳了以后你发现蓝色的按钮没弹出来，这种现象有可能下面的零火线发生短路，或者是下面的用电电器的电流超过这个32安，比如说多少安，
超过了以后，它会单跳空开这一块，这个方块按钮一般不会弹出来，像这些都不会弹出来。所以说漏保和这些空开是不一样的，这些没有漏电保护功能。但是也有啊，维修现场遇到过，送电，在下边不接任何电器的情况下，这个钮都会往外弹啊，这是有的是漏电保护器坏了，就一送电它啪弹出来了，这是电闸坏的现象也有。所以说给大家分享这么一个小技巧吧，小常识啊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就一送电这里边打火了，对，响了，这里边响了。接电时候这里面打火了吗？对，是他们给我们装修的电桩啊，也新安的盒子。在接电的时候哈，我们一接完电，我们一开机这边打火了，这边打火了。然后呢，一看不好，是不是接反了？然后又重新接一下，然后这边又打火了，上面也打火跳了。一送电一开机，这里面响了，那就打开它的配电箱看一下。这是它的控制柜，打开配电柜看一下有没有打火或者短路烧糊的地方。输入3相电加0线，3相4线。如果零火接反了，220的电会变成380，会烧哪一块电器？会烧这块电源。P27是电源出来的24伏，也就是说有可能烧电源块。还有什么？看一下。还有这个步进驱动器也是输入220伏的，只是怀疑有可能。我现在也不敢给它送上电试一下，我怕再响了。现在只是怀疑这个东西坏了或者那个东西烧坏了，但没有根据。那就开始找证据。他们工人说一开机听到的响声是在这个地方发出来的，那就看一下是什么东西在响。看一下里边，一个平24伏的，这就是按钮开关，启动停止按钮，也没有烧糊的地方，没有打火短路的地方，所以说他们听到的声音不是这里边发出来的，还是下边控制电路有问题，所以我得测一下，测量之前先看一下，那就先找一下220的。这个线圈是220的吗？220伏的线圈，步进驱动器用220的电，所以我还是怀疑它220窜入了380，这个电源220变成24伏，是不是烧了呢？先用望远表测一下交流接触器的线圈，看烧没烧。测线圈电阻正常，线圈没烧。刚才操作师傅说第一次是松开这个机停开关，下面就爆了。那机停开关接的什么线呢？控制的什么？控制的0线，线号007。那007又是控制的什么电路呢？找一下线号007，在这儿，它接到了中间继电器的线圈，线圈通电，继电器吸合，吸合就接通这个火线电路。看一下这个继电器，线圈是220伏的，测一下线圈烧没烧。层1档测不出来，得用大档位，把档位升高。测线圈电阻没问题，线圈是好的。看一下这个小继电器坏没坏，触点都糊了，很明显里边的触点都糊了。我拆开看一下。很明显这个触点都粘在一起了，它应该弹开的，都粘在一起了。这一看就是电流瞬间过大，把它触点给粘在一起了，撬都撬不开，掰不开，掰不动。这是发生了短路吗？这个继电器完了。看它的控制电路，就是控制电路有问题，才导致它的触点粘合。它控制的是火线 L11，触点接通这些电路。看一下这个 L11去哪了？这个电源块的火线是 L11，
还有步进驱动器的输入电源 L11， 这两个会不会烧了呢？用万用表测一下它的输入电源电阻，测的不短路，测电源块输入段也是电阻这个表针没动，表针没动就是测的不短路，不短路我也不敢送电，我把这个驱动给它拆掉一根线，我得确定一下这个驱动烧没烧。现在测量应该是有电阻的，但是它没有，表针没动，没动就不正常。把档位打到最大，尝试开档，测量灵活输入端，没有反应，这个表针应该有摆动的，但是它没有。测量电源块的输入端，灵活之间也应该有摆动，但是表针都没动，所以我觉得还是不正常。我初步判断是这两个东西烧了，一个电源块，一个驱动器，所以给老板说我拆下来拿回去检修一下。如果这个驱动内部烧得严重，老板说就不修了，直接从厂家发新的，这种东西不贵啊。还有这个电源块也得拆掉，坏了就换新的，那就拿回去看一下是哪里坏了，有没有修的价值。哎，老薛 ，Hello。哎呀，又来不少活啊！真是说对了，老鼠进来的都开导航，哈哈 ，ABB 的，那个给我看一下这个，接错线了，把里边我估计烧了，给我修修吧。哦好，我给你看看啊。这是一个步进电机的驱动器的。步进。哎呦，保险都炸没了，你看。这就是窜入了380。对，这个压敏电阻也炸了，这3个炸了一个。哪个是那个保险丝？这个。炸没了。炸2次。那烧了2次电。是吧？反正就是明显的就是损坏了2个件儿。然后这个得拆解一下。这个地方也有损坏。这个冲击的地方还是蛮多的。380冲击挺厉害的哈。对，从这个只是他俩没受到影响而已。这个压敏电阻、保险包括电源芯片都烧坏了。那就算了吧。客户说炸成这样他就不想修了。对，他怕以后有隐患。他说买个新的才400来块钱。他不修算了吧，不修就不捣鼓了。这你给说一下这些是干啥用的？这波码是啥意思？先看一下中规中矩，然后 UVW 步进电机接线 ，LN 电源进线，对吧 ？PU 这是脉冲输入，DR 方向控制，那边是插上的。对，然后这个应该是继电器输出，这报警输出。然后它这个没接，电机运行，它没接的话就是没用到。然后这几个波码的话，就是用来细分这个布锯角和这个调电轴用的。这边就是说平时就不要乱动呗，这个。对，这个不能动，动了就走的这个布锯就不一样了。这边有写的这个，对吧？电轴波码这个每一个开合段对应的这个电轴不一样。电轴不一样吧？这个，对，这个一般调好了就不用动，只是告诉你这个1、2、3、4调的每一个位置就代表不同的电轴。你把电轴调太大了，电机太小了，容易烧电机的。然后这边就是调这个布锯角的，比如说一个脉冲走多少距离，比如说一圈走个，比如说走1毫米、2毫米这种的，就是度走1度、2度的这种。通过它来控制，都是通过波码吗？对，都是通过波码。它是贴上了。对，这就是不要让你们动的意思。行，他买个新的，到时候我给他装上去。好，买新的那个用没有调波码？
新的应该从厂家买的话，应该他给你调好了。调好了，他们从厂家发。对，自己买的话，调成一样的就行。另外这个电源你看一下烧的，里面也是保险丝爆了，这类这个热敏电阻也爆了，后边还有这个管也炸了。它这个直接买个新的电源一块从厂家发过来。好了，那就等驱动来了再说。这样这个烧坏驱动的原因就是电源灵活接反了，导致控制箱内220的电源窜入了380，一启动就直接爆了。好了，下个视频接着修，感谢您的观看。看一个新鲜的机器造血机，就是生产雪花的。这是它的配电箱，刚从别的地方拉过来，接上电送上电都启动不了。现在怎么了？这个就是我家这个总电源推上是吧？就这一个管路。风机没有，压缩机也启动不了。对，旋转是直接扭的。对，照明是照明这一拧，这一扭都是这样。它也没有。对，加热就升降有。电源的要不要推上？可以推上试试。电压正常，电压正常，这都正常。多长时间了？这种情况？我从昨天接上电就开始那个。电接的也对呀。电输入输出都正常。我这不缺响。你先启动一下，我看看。你光启动升降试试。升降是靠什么升降的？电的。升降好使。就这些都启动不了呗？对。启动不了。看这几个按钮或者旋钮开关的输入端、公共端都是005，限号005，没有电，就找005上一级是哪个开关控制的，没送过电来。这里有个相序保护器，相序保护器是亮绿灯的，是正常的。那它的触点003和005是通的。刚才看的005没电，就去找003。那不003、001在这儿。急停上。这不急停开关坏掉了。这是急停吗？这个是急停。谁动过了吗？没有。这个是有电的，下边001有电，003就没电。这是开的。这是开。对，这是。你按一下我看。在这干是吧？按下去才有电。按下去才有电。按钮开关一边是常开，一边是常闭。这个它接到了常开点，就是这个开关只有按下去以后才是接通的。再有按下去是停止，它这个按下去是有电。这样再开。这样开。都好了。没想到是这开关接的不对。按照原理应该说紧急按下开关以后，它会及时的断开电路。其他还有几台设备都正常，就这一台。这个也简单，把这2根线拆下来，调到旁边这个常闭触点就可以了。这都是没想到的。这个活又是路上跑1小时，修电几分钟，这样一接就好了。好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